张佳慧，女，22岁，河北人，河北科技学院本科，财务管理专业。大家好，我叫张佳慧，就读于一所准军事化管理的大学，是一名应届毕业生。我是一个自我感觉说了一口标准普通话的唐山女孩，今天非常的高兴来到非你莫属的舞台上，想要寻求一份有关市场类或者是本专业或者是企业家觉得适合我的工作，工作地点最好是在北京、天津，然后最好能够提供住宿，谢谢大家。直接选择贺东东就可以了。胡磊老师好。干嘛你们都那么在乎住宿啊？哎，你能从现在开始用唐山话跟我交流吗？我特别喜欢听唐山话。其实也不是住宿，但是在北京找房子挺困难的。然后我一个女孩子，你说要自个儿住的话，多不就是不安全呢？可是他们那是合租啊。合租的话，我也能接受啊。有和男的合租，你也能接受？我相信那个企业家不会报。我可知道你是有男朋友的人，是吧？啊，是呀。还得意洋洋地跟我们的工作人员说：“我男朋友把我伺候的可好了。”是这么说的吧？啊，确实 是用的“伺候”这两个字吗？确实是。你男朋友是宫里的？不是宫里的，但是他一直把我当主子看。一直把你当主子看啊？怎么把你当主子看？就是生活中全都会站在我的角度上给我就是思考问题，然后平时的时候就是把我照顾得可周全了，然后陪我一块学习呀、啊、买饭吃饭，然后心情不好的时候陪我就是谈心呀、啊、就各方面吧。给你洗衣服吗？洗，我衣服。给你洗。鞋子也给我刷。那你干啥呢？他都干了。我学习呀、啊。你说你男朋友最宠爱你的一件事？就比如说，在就是持续考研那段时间吧，然后就是每天就是我基本上都是5点起来吧，然后他们能坚持比我起的还早，然后在楼底下等着我。5点啊？坚持了多长时间？就是我考试，就是准备多长时间，他都能坚持多长时间。佳慧，那你觉得这你男朋友最喜欢你什么？可能是我自身的魅力吧。魅力，你会对他好吗？会呀。这姑娘性格蛮好的，而且能制造一些我们蛮开心的一些笑点。我觉得姑娘的反应力和情商也蛮不错的。你男朋友今天来了没有？来了。来来来，来说一下你是哪个宫里的？我是我们家宫里的。啊。你介意他说你把他伺候得很好吗？我不介意。你为什么爱他爱得死去活来了？这就是佳慧的个人魅力吧。他的魅力在哪儿？从第一眼看见他开始，然后我就想伺候他了。对，想伺候。是吧？对。瞧你这个孝子贤孙的样子。啊，你是喜欢他的全部吗？你觉得他的缺点是什么？他的缺点你敢？要真实的啊、哦！我们就要听真实答案哦。对对对，他的缺点嘛，就是想好了再说。哎呦，最大的缺点就是长得太漂亮了。懒。对，你对着他的脸说他的缺点是？对。他的缺点就是太漂亮了，迷住我了。求生欲太强了。好。其实我觉得你应该好好感谢你这个男朋友。真的，谢谢你对我一直以来的照顾，希望我们能够携手一直走到最后。好，佳慧，我爱你。情侣之间这样打情骂俏，我们也能理解。所以说，他的个性或者他的技能方面有哪些长项能让这个男人那么喜欢他呢？我蛮期待的。你今天面试的是市场方向的助理和财务相关，是吗？对。对吧？你已经毕业了没有？马上毕业。拿到了会计证没有？初级的？没有。都没有拿到。那怎么做财务相关呢？是做出纳？因为这个在工作中，只要是学习的话，应该都能够胜任。都是来学习的，我们是要来干活的。
干过没有？没有干过。跟以往的工作经历当中没有一个跟财务相关的是吧？没有。那我们怎么敢把这么重要的岗位给你呢？我问你一个非常直接的问题，就是说一般纳税人和普通纳税人有什么区别？这个增值税的税点的税点是多少？知道吗？具体的我忘了，可能因为太久没有学习这些知识了。天哪，佳慧，你研究生考的什么专业？考的是会计。会计？那你5点钟起来考研考了那么久，现在这个最基本的会计的一个常识不知道啊？你的财务的基本知识你都不知道啊？可能是因为太久没有看这些。太久是有多久？你不才考的研吗？但是我那个就是考的时候没有考那个专业课。所以你到底做会计还是做什么呢？其实我就是比较偏市场方向的那种。市场干过什么？我之前就是做过很多兼职。辅导老师？做过辅导老师。那个兼职跟市场也没关系啊，做的都是一些什么辅导班啊，教学生的这些。这样吧，不是有教育经历吗？我问一问你，做家教的期间有什么心得？可能就是全身心投入去帮助那个帮助学生。那你教书里有什么成绩呢？学校学生的成绩有什么改善吗？就是家长们就是都比较喜欢我，然后第二年的时候我又去了那个地儿。你是怎么获得三好学生、先进个人这一连串奖项的呀？那个先进个人是我在大学的时候组织那个全校的那个运动会的时候得的那个先进个人。可是你现在就变成一个三无个人了，对吧？我没有明确方向，第二我也没有明确岗位，第三我也不知道明确的技能是什么。就是我还希望各位企业家就是给我一个平台和机会展现我自己的机会。要求薪资多少？要是提供住宿的话就是5000。不提供住宿呢？8000。我觉得他有点坐地起价，因为他简历上面明明写的是4到6K， 三好学生、先进个人、优秀毕业生，你都没有在这舞台上体现，随便去把你的薪酬哇，从4000到6000到8000，就一瞬间的速度提了有4000的差距。那可能是我就是对这个没有那什么。再问你一遍，最低薪酬不低于多少？如果要是提供住宿的话。不提供住宿，我们这所有的地方不谈提供住宿的这事儿，有那最好，没有它不是我们的标准。多少？4000。4000。嗯。第一轮选择去过了。就是可能开始的时候大家对我有一些误解，然后我希望就是各位企业家能够给我一个展现自己的平台。还有3盏灯，求生欲望很强啊！刚才，佳慧，你不觉得很尴尬吗？就是在大家灭灯的时候，然后你有一点像祈求的时候，希望大家想留着大家别灭灯，给我一个展现的机会。展现的机会早就给你了，当你上台那一刹那，我们大家都在看着你。那你考研的时候你可以早晨5点钟起来，然后一直再去准备。那来非你莫属，你在找工作的时候你怎么就不准备呢？要多少钱不知道，干什么不知道，自己有什么技能不知道，一项企业也不知道，什么都不知道，你让我们怎么还要怎样给你机会呢？但是我很奇怪，他要本科要是如果连一点财务的基础知识都不懂的话，那他怎么考过的？我觉得是这样的，就是这个姑娘还生活在学校那个生态里面，没有在职场的生态里面。因为学校的生态里面，她不接触到实际的财务的实际操作。其实你到了那个任何一家职场的财务，马上就会看到这3张表。我觉得不对，在这个位置上应聘，原来是财务专业的求职者问这3张表的，有回答的出来的挺多的。不，最简单的就是你一般纳税人跟那个他不可能区分不了的，不可能就是解释不清楚。是这样的，在学校的生态里面，他考的不是实操，而是更多的那个专业化的理论往里面深扎的东西。这不是实操吧？这是你应该了解的东西啊。这当然实操了呀。你学校不教这个吗？这个不可能里边没有的，课程里边是不绝对不可能没有的。有吗？课程里面有这个吗？有有没有学初级财会我都能学。
我觉得这姑娘其实蛮优秀的。哪优秀啊？我们可以帮助选手，但是我们不能没有原则。不是，我们毕竟是一个专业的面试。如果今天的面试是发生在我们任何一家企业，一个应聘会计的选手过来，我们一定会问他专业问题，不会说你刚毕业，你的生态里没有这个环节，所以你可以不知道，一样没有机会的。我们只是拿不同的标准去衡量这个选手。咱们不要以不同的标准。如果刚才我们说这些基础的知识，也许就像你所说的，是实操里面才遇得到，课本里面没有，那也无话可说。人家自己说了，课本里有，人家回答不上来，专业课这样，你还说他优秀，那你的优秀的评判标准到底是什么呢？我觉得这个姑娘今天在场上犯的最大的错误是，你根本没有跳出学校的那个舒适生态圈，你在职场上让我们感觉到是一片空白。其实，如果唯一要为你说句话的原因就是，也只能说你刚毕业。吴老师说的这句话都站不住脚，为什么呢？就是因为你没有工作经验，我们只能问学校，然后学校问了呢，什么也没问出来，那你说让我们问什么？涂老师还帮你说，因为只能刚毕业的大学生多了，对吧？来了多少个，大家都知道想干什么，然后找工作，那你说你还让我们怎么办？我觉得都就很无奈。但是你也不要沮丧，至少你拥有一份美丽的爱情吧。如果没有机会，咱就回炉重造。就是我就是最大的缺陷就是可能还没有跳出学校的舒适圈，然后我也没有任何的职场经验，对自己的那个专业课的知识掌握的并不牢固。但是如果企业家们愿意给我一个展现自己的平台，我绝对会全力以赴。然后我之前就是学校是那个军事化管理的学校，就是平时的时候我还是比较独立，然后有专业的就是自律的那种。嗯，好，第二轮选择徐国林。职场不相信眼泪，男朋友也帮不了你，只能靠你自己。你看啊，今天整个面试的过程当中，你无数次在非常无助的时候，他也只能坐在那儿，他什么也干不了，他不懂会计。除非你说我不工作了，你养我吧，否则的话他什么都干不了，所以得靠自己啊，好吗？你现在唯一能帮助他的就上来牵着他的手一起走。我养你。这话不该在这个时候讲。我说的是跟他说他最多能养你，但是你如果在这个时候说的话，你等于就把他惯得以后就什么也干不了了。其实他并不想被你养，他希望有自己的事业天空。男人跟一个女人说我养你的时候，这本身这句话就是对女方的不尊重。你要做的应该是监督他，让他赶紧在职场当中恢复一定的职场能力，找到一份好的工作，你们俩共同的来经营将来的那个小家才是。对，祝你们幸福。谢谢，再见，王浩明。